国际聚焦营秀带您来关心，位在泰国的东北部的农摩兰普府这间托儿所，在6号下午发生了恐怖的枪击案。根据了泰国警方目前最新的消息，有多达38人不幸丧生，而至少23位的死者都是小朋友儿童，其中最年轻的年纪只有2岁。而枪手的身份现在也曝光，是一位名字叫做班雅的前警官。他行凶之后逃离现场，返回家中来枪杀妻儿，然后引弹轻生。泰国警方目前公布了枪手呢班雅长相，指出犯案时间正好是托儿所的午休时间。班雅呢先攻击了数位教职员，之后再闯入进入这是呢幼儿午睡的房间来犯案。泰国警方表示，班雅去年因为疑似涉毒，导致呢药检没过，而遭到泰国警方的开除。原先预计将在10月7号来开庭，但没有想到居然在开庭的前夕犯下了重大刑案。泰国警方目前已经证实班雅已经自强身亡，不过真正的犯案动机仍然有待调查厘清。美国总统拜登6号采取了措施，彻底改革美国大麻政策，宣布赦免所有依据联邦法律被裁定持大麻罪的美国人，而且开始审查大麻的药物的分类方式。拜登还呼吁各州的州长想仿效这项做法，将赦免的范围扩及更多的人。根据路透社报道，拜登此举是兑现了竞选承诺，可能在11月的期中选举前取悦民主党内政治基础左倾的国会议员。民主党正努力捍卫对联邦参众议院的控制权。不过，拜登强调，尽管放宽大麻监管法规，或包括了贩运、行销、限制、销售给未成年的重要规则，仍然是保持不变。同步来聚焦了联合国贸易及发展会议警告，如果美国联准会跟其他央行继续的升息，可能会把全球经济推入衰退，接着进入长期的停滞陷入期。目前先进的经济体财政跟货币的政策可能造成比2008年金融海啸以及2020年新冠疫情危机更大的伤害。不过呢，目前大陆经济学者就认为，尽管联合国贸易及发展会议的建议恐怕没有用，不过他认为呢，欧美等国家还是会继续来升息来救通膨。另外，I'm afraid to say that the report from UNCTAD is going to fail. It's going to fall on deaf ears. I don't think, as you said, I mean, the central banks are going to be accountable to their own constituencies in their own countries. They're not going to listen to the voice from UNCTAD and take into consideration the concerns from the developing world and the emerging market countries. 同步来关心了乌克兰官员表示，俄军连番炮轰扎波罗热市，造成至少2人死亡、5人失踪。无风形成俄军7度发动了攻击，导致1位女子丧命，另外有1人则是在送医途中身亡。另外至少还有5人受困在倒塌建筑物的瓦砾堆当中。攻击行动损毁了非常多栋的民宅，引发了大规模的火灾。而扎波罗热州是俄罗斯宣布并吞乌克兰的4州之一，不过俄军并没有完全的掌控这个地区。同步来聚焦了美国总统拜登7月才刚刚拜访了中东，说希望能够说服沙国增产石油，不过结果才不到3个月呢就被重重打脸，因为呢 OPEC 决定呢这个11月开始每天原油产量将大减200万桶，来提振下跌的原油价格。拜登对此感到失望，甚至批评这是呢短视近利，而目前白宫也强调会采措施来遏制油价的上扬，也威胁表示对 OPEC Plus 会有后续的影响。石油输出国组织和盟友 OPEC Plus 5号宣布，为了让国际油价维持在每桶90元底线，11月开始每天将减产200万桶石油，是2020以来最大幅度减产，引发拜登痛批是一个短视近利的决定。拜登7月中为了压低油价，不惜拉下脸。不过过去因哈绍吉谋杀案和沙国结下的梁子，以及国内反对声浪，执意展开中东行，说服沙国增产石油。OPEC Plus 的决定等于狠狠打脸拜登。And when it comes to OPEC, we've made clear our views to OPEC members. We have a multiplicity of interests with regard to Saudi Arabia, and I think the president laid those out during his trip.
OPEC Plus 减产石油，抬升油价，无疑将重挫拜登士气。拜登原先计划拉拢盟国，对俄国石油祭出价格上限，如今计划还未实行就受挫，俄国石油将在市场上显得更有价值。另一方面，高油价恐怕加剧通膨，而美国期中选举即将到来 ，OPEC Plus 等于送给拜登对手一份大礼。Working every single day to make sure, to the best of our ability, that again, energy supply from wherever is actually meeting demand in order to ensure that energy is on the market and that prices are kept low. 白宫表示将采取遏制油价上涨措施，包括下令能源部11月释出1000万桶战备储油，也传出华府正在考虑对委内瑞拉专制政权放宽制裁，来允许包括雪佛龙等美国石油公司重回委内瑞拉生产石油。We are not endangering the energy markets. We are providing security, stability to the energy markets. 美国财政部4号公布资料，美国国债首次达到31兆美元，将近台币930兆，创下新纪录。美国近期为了打击通膨，不断升息，导致美元强涨，国内债务逼近上限，经济一团混乱，国际经济状况也难逃波及。在此之际，以中东国家为主的 OPEC Plus 不甩美国意见，公开唱反调，也显示了美国逐渐失去在中东地区的号召力。记者刘佳瑜报道。南韩军方表示，在今天下午12架呢，北韩的军机在昨天下午12架北韩的军机出现在南韩特别监视区域附近编队飞行，因此南韩立即派出了30架的军机来做回应。而根据了韩联社的报道，南韩军方估计北韩8架的战斗机以及4架轰炸机进行了空对地的射击演习，而这一类的活动呢，是北韩过去1年来从来未曾见过的不寻常的举动。根据推测，是针对了最近美韩联合军演的反制。南韩方面目前表示说，南韩军方以压制性的优势，迅速出动大约30架F-15K 战斗机来做因应。